先到第一个问题，就是拉不到太多的投资。因为光做 SH 女团的话，其实不是太被那个投资所看好的。比如说去问十个想，就问你想不想投我们的，但是有9个都是不愿意，还有一个人说我考虑看看。就因为 SH48 这个模式，其实在娱乐圈没有太被认同，而且投资的人来说，觉得这个 SH 其实不太赚钱。不仅是为了拉到那个投资，并且还是希望可以多元化一点，毕竟是一个娱乐公司，他肯定想跟月华啊他们争一下，想变得就那种成为那种国内有影响力的那种大公司啊，然后手下有很多就比如说男团啊、女团啊，然后那些精品团啊，就优秀的艺人啊，那肯定是有这种希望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他现在就开始去尝试着做这些事情。然后做男团的话，肯定是要资金的，然后资金从哪来？当然是从 SH 里头，然后一些然后去男团，这就是让大家无法接受的一点，但是那有什么办法？毕竟你还能再给他找点别的出路吗？比如说给男团集个资什么的，那也没有办法，因为光做 SH 的话，其实在这个娱乐圈没法就有。2019年四八其实有很多规划，比如说又出了新的小分队啊，还有什么包装成海外练习生，然后精品归来啊，出道啊，就有很多的规划，就是也是为以后做那个准备吧。十年树木，百年树人，他可能是抱着这种心态，然后现在去尝试做一些事情。这是我对他的看法。关于做男团那么赔本，为什么四八还要做？首先他刚起步肯定是赔本的，如果他一下爆红，我觉得反而不正常。其次主要是因为他就想包装成，就把自己这个公司包装成一个很完善的，就忽悠那些投资人嘛，让那些投资的人就看，哎，我这边有女团有男团，然后还有小分队，然后还要出精品去韩国当练习生，就忽悠嘛，就忽悠。当然他做这些努力就是为了拉更多投资，一些钱，然后就投进这个公司里头，然后继续运转，继续实现他的野心。当然但他就你做这些就做这些，但是有些操作我真的什么东西啊，就不太懂，可能还有自己的想法。主要是你做男团就做男团，你不要就伤害妹子，就要理解一下他们的想法。就每个人出来都不容易嘛。为了梦想来到这里。就首先你做公司你肯定是要对员工好，那这样你的员工才会以恩报恩，才会就彼此越来越好，我觉得这是比较重要的。我觉得做一个好公司，首先你真的一定要就多照顾自己的客户和自己员工的想法吧。你不要就大家都很真情实感，而你就唯利是图的表现得太明显。你起码也要做一个有情怀的公司，因为偶像本来就是一个很有情怀的东西，你不能就光做一个商人，你还要有一些。还有一点就是我希望你能做到有人情味这个东西。我了解到的有些退团的成员是因为就公司太不近人情了，或者有些做法真的就很伤人，离开了公司。就我希望就彼此都能对彼此好一点，我们才能就互相扶持，更加往上走，对不对？这是很重要一点。